第763节，1976年1月5日星期一晚上9点28分。昨天当我们开车去郊外一游时，真突然大声地质疑道，不知赛斯做不做梦，如果他做梦，他的梦境又是什么样子。今晚九点时他告诉我，他想赛斯会把他的问题置入书的口授来回答他。在整个圣诞假期中欣赏我们的圣诞树后，今天我们把它拿了下来。真讲这假期为塞尚的日子，因为他仍在收到塞尚的资料。除了你们视为当然的接受信息的方法外，还有其他的方法，也还有其他类的知识，这些是与你们一般不熟悉的组织有关的。那么这不只是有关为获得知识而学习新方法，却是一种情况，在其中老的方法必须暂时搁置一边，连同与他们相连的那类知识。也不只是有关那儿有另一类知识的问题，因为还有好些其他这类知识，他们有许多是在生物学上你们可以够得到的。有好些所谓的密教的传统提供了某种方法，容许一个人把被普通接受的感知方法搁置一旁，而提出一些模式，可用来作为这些其他类知识的容器。不过连这些容器也必会影响所收到的信息的形状。有些这类方法是非常有利的，但它们也已变得太僵化而太专制，不容许有溢出正轨的余地。于是在他们四周树立起教条，以致只有某部分的资料被认为可接受，那系统已不再有最初促其诞生的弹性了。你们所依赖的那种知识需要诉诸语言，你们很难想象不用你们所了解的语言而能累积任何知识，纵使你们所记得的梦也尝试用语言构成的。你们也可用影像，但这些是熟悉的影像，来自被教出来的，因而也是存在偏见的肉体感知。那些记得的梦是有意义且非常有价值的，但他们已在某程度上为你组织好了，而被放入一个你多少能认知的形状。可是在那些层面之下，你以一个全然不同的形式来理解事情，这整个的理解后来即使在梦里也被包装好，而转移为通常的感官方式。如果你想了解它的话，任何信息或知识必须有一个模式。鲁伯自己的画，他对他通灵能力的知识和他对约瑟的爱，全都被用以形成一个模式，因而吸引到塞尚资料。他自动地收到它，而写下那些来得太快几乎使他跟不上的字句。他的技术或写作的技巧把这资料带入清晰的焦点。可是这信息本身与文字毫无关系，而是关于对绘画本质的一个全盘的理解，一个直接知晓。那么鲁伯用他自己的能力作为一个容器，再次的，任何一个人透过欲望、爱、意图或信念而提供了一个合适的模式，都可以得到对任何这种题目的直接知识。鲁伯随后对我做不做梦感到好奇，我自己通常的意识状态和你们的非常不同，我不像你们那样交替于睡和醒之间，不过我有些意识状态可以与你们的梦境相比拟，在其中我比较不像在别的状况中那么卷入。如果我对你说我控制我的梦境，你可能对我的意思有个概念，但我并不控制我的梦，我完成它们。你们可称之为我的梦境的是涉及存在于你们记得的梦之下的那些层面。我先前说过有许多种知识，反之现在把它们想作知识的状态，要感知它们中的任何一个，某个意识必须针对它调准频率。在我们醒时情况，我同时在许多意识层面运作，因而与不同的知识系统打交道。在我的梦中状况，我形成联合这些多种系统的意识的环节，创造性地将它们形成为新的版本。当我再度醒来，变得有意识地觉察到那些活动，而用它们来增益我一般状况的维度，创造性地扩展我对实相的经验。
我所学到的自动地传送给像我一样的其他人，而他们的知识也传送给我。我们每个人都有意识地觉察这些传送，以你们通常熟悉的用语，你们想到有意识的心智。以那种方式来说，有许多有意识的心智，不过你们的偏见是如此的深，以致忽视那些你们被教导不可能是有意识的信息。因此，你们所有的经验是按照你们的信念组织的。记得你的梦比不记得要自然得多。现在流行说，你们所认为的有意识的心智是与存活打交道的。它与存活打交道，只因为在你们这特定种类的社会，它促进存活。以那种方式来说，如果你记得你的梦，如果你有意识地从那知识获益，那么你的肉体存活也更得以确保。梦里生活有个层面，是特地为了处理身体的生物状况的，不只是给你有关健康问题的暗示，并且给你他们的理由，以及胜过他们的方法。关于可能的未来的信息也给了你，以助你做有意识的抉择。可是，你已交给你自己，你不可能在梦中有意识，因为你如此诠释“有意识”这字，以致它只是指你自己有成见的概念。结果是，你们没有任何文化上可被接受的模式，允许你能胜任地利用你的梦。出神状态、白日梦、催眠，这些为你暗示了一些能从醒时意识的立足点发生的各种不同状况。在每一个状况里，实相以另一种样子出现，而就比而言，不同的法则适用于不同的实相。在梦境，远较多的变化发生了。可是就你们而言，开启梦境之钥是藏在醒时状态里的。在你们能开始探索梦之前，必须改变你们关于做梦的概念，否则你们自己醒时的成见将关闭了那道门。就现况而言，你们只表达了你们全部个人性的很小部分。我的评论与你们已接受的对自己的无意识部分的观念毫不相干。你们对无意识的概念与你们对个人性的有限概念是如此相连，以致在这讨论中这毫无意义。就好像你用一只手的一只手指而说，这是我的人性的适当表现。不只是心智有其他未用的机能，而是以那种方式来说，你还有其他的心智。你的确是有一个脑子，但你只容许它用一个电台，或者容许它与许多心智中的一个认同。在你看来，仿佛很显然的，一个人有一个心智，你把它与你所用的那个心智认同为一。而如果你有另一个，那么你会好像你必然是另一个人了。一个心智是一个灵性模式，透过它你诠释并形成实相。你有你可看见的四肢，你有你看不见的好些心智，每一个都能用不同的方式来组织实相，每一个处理他自己那类的知识。这些心智全都共同合作，使你借着脑子的实质结构而活着。当你用到所有这些心智，那时，只有那时，你对你的周遭环境才变得完全的觉知。你会比现在更清楚地感知实相，更敏锐，更璀璨，也更确切。不过，在同时，你直接地理解它，你理解它的本质，而非你对它的实质的感知。对于你其他的心智所天生具有的其他意识状态，你也会接受为你自己的，你达成了真正的个人性。就历史来说，有些古老的民族达成了这种目标，但就你们而言，那是太久以前的事了，以致你们无法找到他们知识的证据。多少世纪以来，形形色色的个人曾很接近过那种状态，但却没有表达的工具以使人类的成员了解。他们拥有方法，但这些方法却是以其他人没具有的知识为其必要条件的。口说结束，塞斯立刻对珍昨晚的一个梦做了短短的讨论。
他几乎都忘了，但今晨他在笔记本里写道，他知道那涉及一种新的相当怪的感知方式，是他完全无法诉诸语言的。因这与赛斯的此章相关，所以我把他的评论包括在此。鲁伯昨晚差不多已忘怀的梦代表一个突破，在于他至少有意识地觉察到他在以又是另一种不同的方式收到知识。他无法诉诸语言，而也没有一种可包容那经验的适当模式，可是他收到了它。他进来的作画并非巧合，因为他在处理非语文的信息，而与另一种方式组织资料，于是启动了心智的另一部分。塞上资料，那个梦与那幅画全是另一种感知的一面。真在灵性政治中描写了他的灵性图书馆。你们共同的图书馆实验有助于准备好舞台，因你也加进了你的鼓励。所有这些将帮助鲁伯向一种非语文的理解前进，那在另一个层面将重组他的一些信念。这类感知无法言传，除非鲁伯以更进一步的经验形成适当的语文模式。在这上面，我是个点金石，使他在精神上加速到某个程度，而使得他与我一个额外的能量来源接触。他启动了脑子的某些部分，那是人们没悟到他们拥有的，而是脑子连接上另一个心智。